我是果冻姐姐。Hello， 我是泡芙姐姐。我是海苔哥哥。我是柠檬哥哥。泡芙姐姐，你也觉得像别人比较好吗？嗯，我以前啊也跟点点一样哦，我不喜欢自己，我觉得自己啊长得不够高，眼睛也不够大，鼻子也不够挺，皮肤又好黑哦，所以我每天都在幻想自己有一天啊可以变成我喜欢的样子哦。后来啊，我就画了一张自画像。哦，自画像。对啊，画里面的我啊长得又高又瘦，而且啊有大大的眼睛，高高的鼻子，皮肤啊又白又嫩的，我好喜欢画里面的自己哦。我想啊，如果我变得跟画里面一样，大家一定会更喜欢我的哦。结果呢？结果呢？结果啊，我就把画像拿去给阿公还有阿嬷看啊。阿公跟阿嬷看了之后啊，就说这个是泡芙啊，我们当然喜欢呢。哦，哈哈，所以阿公阿嬷也喜欢不一样的泡芙姐姐哟。嗯，是这样子吗？我又跑去问爸爸跟妈妈，我问爸爸妈妈说：“爸爸妈妈，如果我变得跟画里面一样漂亮，你们是不是会更爱我呢？”结果妈妈就说：“泡芙，你真的想要变得跟画里一样吗？”我就说当然啦，当然啦。
结果啊，妈妈就帮我化妆。化妆？哦，妈妈啊，帮我画的跟画里面的泡芙一样的漂亮，有大大的眼睛，长长的睫毛，皮肤啊也变得好白哟。结果我就开开心心的跑去给阿公还有阿妈看喽。阿公阿妈一定很喜欢变漂亮的泡芙姐姐。好像没有哎，阿公跟阿妈吓了一大跳，根本就认不出来那个是我。更夸张的是，妹妹看到我啊，还吓哭了。因为啊，那根本不是泡芙姐姐。妈妈说啊，其实他们喜欢的是我原本的样子哦，跟外表长得漂不漂亮、头脑聪不聪明是没有关系的。他们喜欢的是原本的泡芙。对对对对对。点点，我们喜欢你，因为你是点点，我们就是喜欢你原本的样子哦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。点点，你要细心，又很会体贴别人。如果你变成其他人，我可能就不会这么喜欢你哦。是啊，所以点点，你要对自己有信心，要喜欢自己哦。好。我要喜欢我自己。再看看镜子里面的点点，哇，好像真的很好看哎，好看好看，点点很好看。那我也看一下好了。那我要看看，我要看看。我好帅哦，换你换你。哎，泡泡姐姐也变漂亮了耶。对啊。那默默呢？哎，看看默默，看看默默。哇。一起学跳舞，一起学跳舞。今天有香草姐姐，还有海苔哥哥教大家跳小水滴的旅行。先由海苔哥哥教第一个动作，拍拍肩膀，拍拍头，小小雨滴一直下。再一次哦，拍拍肩膀，拍拍头，小小雨滴一直下。接着香草姐姐来教第二个动作，小雨落下，拍一拍，变成小眼睛眨呀眨。我们再一次，小雨落下，拍一拍，变成小眼睛眨呀眨。现在把两个动作加在一起，跟着音乐一起跳一次吧。接下来，转转手手，拍拍肩膀，画一个圆圈，手手转一转，一起来跳舞。再一次哦，转转手手，拍拍肩膀，画一个圆圈，手手转一转，一起来跳舞。再来跟着香草姐姐洗东西，洗马路，洗屋顶，洗衣服，把灰尘都拍掉。我们再一次。洗马路，洗屋顶，洗衣服，把灰尘都拍掉。现在就跟着音乐一起跳一次。哒哩哒哩，噼里啪啦，划过树上，随着风轻轻抖落玫瑰花瓣。洗洗马路，洗洗屋顶，洗洗衣裳，灰灰的城市开始在发光。刚刚教的舞步，小朋友都学会了吗？现在跟着哥哥姐姐一起跳。小水滴的旅行。洗衣裳，灰灰的城市开始在发光。
小小书包里面装满糖果和蛋糕，天空的雨哔哔啵啵一直往下掉，想要躲雨摔了一跤，还好我有妈妈给的勇气不重包，唱歌跳舞跳远赛跑通通难不倒，如果觉得害怕只要有一个微笑，勇敢就会马上报到，我是哈密瓜哥哥，今天哈密瓜哥哥要带大家来学一句成语，叫做指鹿为马。你怎么骑着一头鹿呢？不，这是一匹马。啊？指鹿为马的意思就是说啊，把错的说成是对的，对错不分。指鹿为马这句成语呢，是来自于秦国的故事，在秦始皇身边啊有一个很坏的大臣叫做赵高，他在秦始皇死后呢假传圣旨把大太子给杀了，让第二个太子胡亥登上皇位当上皇帝。因为这个胡亥啊傻傻笨笨的比较好控制，可是这个赵高呢他自己也很想当皇帝哦，但是又怕其他的大臣不服气，所以他想出了一个办法要来试探其他大臣们的想法。赵高就对胡亥说了，皇上，我们明天一起去郊游吧。去郊游当然好啊，那我们什么时候出发呢？那就明天早上8点我们在城外花园集合吧。这个胡亥啊很高兴，隔天早上一大早就到花园去等赵高来。他等啊等，终于赵高出现了。可是胡亥却睁大眼睛看着赵高，他很好奇地问赵高，你怎么骑着一头鹿啊？骑着一头鹿？皇上你搞错了，
这是一匹马。这明明就是鹿，怎么会是马呢？如果皇上不相信的话，可以问问其他人的意见啊。启禀皇上，这的确是一匹马。其他的大臣啊都很怕赵高，所以呢都说这是一匹马。胡亥也相信这是一匹马。后来啊，大家就把这个指着鹿却说成是马的故事变成了指鹿为马这句成语，意思是指啊把错的说成是对的，对错不分。比如说，这明明就是皮蛋，可是妹妹却硬要大家跟着她说这是鸡蛋，这分明就是指鹿为马，对错不分。这样子大家了解指鹿为马这句成语了吗？成语故事下次见。谢谢你，感谢别人对我们的帮助哦。懂得礼貌好重要，某某欢乐谷下次见。